你不是姓胡吗？我是姓胡，不是姓胡。说的就是那个胡啊。好吧，好吧，是我。你不是答应我老公帮我老公的私房钱翻倍吗？哦，我以为是什么事了，你吓到我了。你叫我什么？姐，我是提前跟他约好的，我没想到今天是你来了。我来了，等一下私房钱翻倍给我就行了。这也不敢不答应啊。行吧，那我们先去抽签啊。这是什么手法？你这是打麻将吗？这是一个坑吗15号啊，你这是平时打麻将的吗？我说抽15，真的抽到15号了。今天你这个手势是平时有打麻将吗？我看你们抽过球也在又抽到那抽。你要是在打麻将的话，你这个牌就糊了。这可以过。我来。打好啊，散包开干一点，我们就1比0.4的水就好，因为它水浅，只有1米2深的水，是让它炸一点，好一点，看能不能把这个鱼抬起来或者浮起来。而水深的话，就还是要开湿一点，放了1斤到1斤半左右的大个体的那种白鲫。大个体的话，就还是这个奶香味的，要稍微一定要重一点的奶香味的。所以说我们今天就单开了奶香味的。针对于这种大个体的这种鱼，好，我们现在付一下漂，因为我这个漂是上次调的5目，看一下这个漂有没有变目。看见没有？结果这水太浅了，我要换一个漂，我要重新换一个小一点的，就短一点的，稍微短一点的。这个吃签应该在1.5左右，5目多一点，我们就这样子先钓。后期看鱼口发生变化的时候，我们再调整一下就好。鱼就直接磕了，被磕了，这么深，我还第一次钓这么深的水。把窝子做起来，投你10竿，我们前面还是10竿啊。来了，这种鱼的话，一定要慢慢的钓，一条条钓，千万不要跑鱼的话，这个鱼一下子就散，放慢那个口，稍微放一下。来了，这么，哎呀，这条还可以，这条大。像钓这种鱼的话，前期练的就是基本功还有速度，一定要稳。太小了，现在就是要这种节奏。没重量，好小啊！抛开了竿的话，建议大家就不要抛满，就抛个6、7分竿，要不然抛满竿的话，这个散炮会掉到窝子前面去了。很多人说钓不到鱼，可能就是散炮太前面去了，已经抛到外面去了。就是前期你能钓到鱼，后期的话你是钓不到鱼，尽量钓到它不要抛满，6、7分竿就可以。先不停的先测试一下这个竿子。现在口越来越快了，这就是散炮的作用，所以说还是潜水的话就开干一点，让它炸得快。现在鱼因为开干的话，它雾化还是比较快的。哎呀，接口了，来俩，给大家讲解一下就好了。潜水就开干，深水就开湿一点。这么大的钓上来了。
鸡的飘向你，基本上就是真正入嘴的动作，基本上都是点口或者上嘴，大家记住这两个就行。如果打不中的话，让一下口，还打不到就浮漂往上推一点，可能是那偶料还没完全到底。感觉这个鱼都要快要浮起来了，但是我们还是压着底钓，因为这水太浅。打浮的话，一旦跑鱼，基本上这个鱼就会散掉。散泡一定要开竿，饵料拉小一点，然后散泡捏小一点，主要还是要走平面。这个鱼主要还是离底蟹为主。现在丢下去基本上就离底蟹了，所以说我们的频率还是要跟上，加上三包的雾化，这只鱼争取把它打太起头，翻身就接。条数掉的多，重量上不去啊，这个。今天晚上啊，我估计这个数量能钓得起来，重量可能上。现在还是要把频率打快一点，因为对面那个是钓3.6米，直接把拦在后面。我们就结束了啊！这个鱼体太小了，应该等一会称一下看有多少啊！结一下啊！我们钓了100斤，乘以5块，再加一条标鱼，500，再加一条标鱼，我们是600，对，就全部他领了嘛。啊，说我们前期的打法、钓法基本上是正确的，就是鱼偏小了，没办法。本期彩蛋。